全台湾第一间老人病院由小英总统亲自动土，预计2025年底完工，主要是以智慧医疗来照顾老大人的示范基地。未来这栋地上12层、地下5层的老人病院，更是要用于邻里社区，以明亮热化的气氛，让病人心情放松。而该病院是由历建筑天后之称的现代好友张清华所设计，希望让病院落成以后，看起来无像病院。在这个转角，我们就层层在转角逐层退缩，把整个绿带引到上面去。所以在每一层楼都有一个日光室。那疗愈庭园就是希望里面种的花花草草，对老人家的这个病情是有帮助的。设计过北投图书馆甲沙仑猎人科学园区等知名建筑的张清华，这摆现代老人病院更是人生重要的作品。伊的核心信念就是疗愈，让患者虽然在病痛当中，因为空间会感觉快乐。在建筑里面感受就跟在外面一样，就是可以把大自然延伸进来，然后可以让你在住进里面，你觉得哇，也很有荣誉感，然后你会被这样的光线、这样的空间，这样的空间的纹路给就是产生不同的灵感。张清华强调，有一寡建筑可能是一世人只会做一摆，你问得伊上满意的作品，伊才讲永远伫后一个。台湾新闻顾文吉采访报道。